是朝野乡急事，咱大家拢准备好，干那等你2阿某尔。哼，到即阵，拢无看人影。可能是伫半路吼，有啥物代志耽误，啊若无就是。既然你有啥物代志，你尽管讲，不要紧。我是讲小姐吼，甲小芳过去有一段情啦，无得甲小姐无愿意甲小芳为敌咧。是讲小姐因若安尼想嘛无毋对，咱人吼嘛毋免赶真杀绝，看有影无？唔记了。哈，你想要改变大家决定是？我毋敢。你敢知影？这个场面是无你讲话余地，你知无？我知啦。那知影你甲较点的。好，我点。哼！林武，既然是小芳的阿舅，伊想尽办法要救小芳，这是人之常情。店主，纪家良到底是要来无？既然一咧讲，无毋对，是惊讲阮查某囝来甲伊阻止。同志，咱毋要搁再等了。不过，家良若是无来，今日这个代志计划未成功，你是怀疑阮兄弟的能力无够？哎，毋是安尼讲，毋是安尼讲。楚江大道在天下是无敌，这我绝对相信，我相信。既然安尼，咱无必要再等纪家良积极采取行动。也毋过，若加一个家良，敢是加一分的力量呢？那伊无来，阮要等到当时呢？同志，楚江兄弟因咧讲无毋对，纪家良是毋是会来无法决定？我想莫搁再等。像阮兄弟，甲大岛兄弟已经足有够啊！大哥，我看咱无需要搁再等。我想加等一下，无得甲伫咧半路啊。对吧？谢家姐。对吧？这间房间是本店上好搁上清洁一间房间。店主啊，你讲去甲我准备一间房间。啊，恁两个敢是阿某，哪会搁开一间房间啊？我叫你去准备，你就去准备。你问我这话要做啥物？对吧？实在是的，啊，都确实惊剩这间尔咧。啊？讲恁这个房间拢客满啊？是安尼啦，啊，都自暗头落雨落啊浸啊，啊，阮遮过客官拢嘛支持阮本店来，所以房间拢客满。啊，恁这间搁是一个客官临时讲有代志要赶转，所以毋知他着恁住。店主，这个附近敢若阁有客栈？哦，啊，这周围8里内拢无客栈，啊，毋知阮这间客店生意特别好。客官，啊，你要沿暗小委屈一个小客，啊，阮若真晚，啊，恁阿某好休困，啊，若啥物代志，再甲我叫一声就好啦。真是在家里好，出外条条来。大爷，今仔日赶路已经赶1点啊，但上你也真忝啊，无你较早休困。我袂爱困啦，恁床互你困就好啊。唔免啦，我踮咧这个桌顶，小憩一下，眯一下，我就会用的啊。
连也是有不停。阵阵的寒风如霜凝，衣衫单薄，困伫迄个窗仔前。我甲伊是风了江的明白长缘分，伊是夫妻名。虽然是阮分房里面5年情，伊气恶是温柔体贴又搁多情。伊愿为阮渡到袂明，伊愿为阿公不顾牺牲。一摆一位，定定伊一方私心，连夜赶路客停。伊的行为是确实令人尊敬，伊的性情深深去感动我杜雅英。我怎忍心，予伊伤寒冷？我怎忍心，予伊当天明？我袂用安尼，我静静伫个马吊内，甲一个查甫人夹棉被，我袂用个，搁再甲第二个查甫人夹衫，我袂用个安尼做，我袂用个安尼做。嘉良，嘉良啊，我雅英是知。对不起，当阮情意有
什么好看的？有咯，我若逐工安尼甲你晒牛仔照甲烧对象哦，我拢免食免困，拢嘛无要紧。你唔通看的我甲差不多友情啊！哎呀，人我该要靠啊啦！阮这是一场真君子态度的竞争呢，伊是后补的，啊你是正选的啊！喂，我袂甲差不多伫咧竞争。你若无爱就讲一句啊嘛！哎呦，李罗啊，你莫安那换钱又要死过人，人伊是风度足好的人呢，伊才袂伤害你的自尊心。吼，啊那安尼你这个后补啊，毋着稳稳啊了？你即马渐渐已经要落入我这个落地啊着。易公主啊，啊你去探了这个洞有啥物动静？连面会真侪人起来到位，凊彩好，门口定下扫扫较清气。啥会搁等人起来啊？你逐遍拢要挑过去叫我，你是超工要共入地的。无毋对，我这是伫咧处罚你，因为你对主人不忠，你爱恁小姐死，所以我替恁小姐抱不平。进去啊！嘿嘿，应该行，好嘛，去就去嘛，行。较紧的啦。到边。杨兄，恁大概念伊到位啊？你是咧讲啥？会找到遮来，敢讲你会毋知影是啥物人？纪家良甲杜雅英因无倒转来。你听到杜雅英，伊无要倒转来甲你正面挑战，大概你心理上敢加真轻松吼？家人敢真是无转来？敢讲你袂相信我？你会当心不对鬼不觉，踮伫正义当伫咧出入，这件也毋是讲真容易的代志。就要找大林清，已经可怜我。你甲大杨青，敢讲有受刑？无是，只有戏。我无想要爱伊的命，只是要讨一个面子，而且你嘛有责任帮忙我讨回这个面子。我有责任。是啊，你我是至交，徛在朋友的友谊上，敢讲你无应该帮忙我？当然，应该要帮忙。虽然咱相处是无几工，也毋过我会当彻底了解你是一个多情的人。换准讲我是一个查某，我也会去爱着你。哎呦，哎呀，还叫个小红啊！我有几吨哦，那你赢个个咧？后尾有啥物不高中，补足歹个，足歹个拢来啊！哦，后悬的后低，搁后长的后底，嘛有大个有细，拢带来安尼。你，我遮济人，外口还有几堆哦。我伫遮坐，但是这个所在上话，所以去外面找一个较快的所在，你若要走也较方便。走！小芳，敢真是遐厉害？听伊讲出剑真紧，伫倒来半路上有代志耽误，所以才会慢倒来一脚步。真讲互你无耽误，你也无啥物作用。你敢袂使担量，
你敢真想迄个能力胜过伊？阿姐，我讲的都是事实。我唔相信嘉良伊有迄个能力胜过林小凤啊！林武，既然知影讲小凤的厉害，咱就爱较慎重咧。阮兄弟做无面子的，这冤仇若无破，阮绝对袂等去初工。对，不可能什么款的手段，一定爱得到林小凤。嘿，嘉良，阮的失败是可比你的失败更快。对，你夺到甲用，假使你若无抬伊，伊是会甲你抬哦。好啊，大家唔免用话激嘉良，就由我来决定，可要按怎样来进行。相信林小凤的厉害，大家拢有亲目看到才对。嘉良虽然有办法来对付，也毋过要赢要输，也阁毋知咧。若无10分的把握，我想毋通互嘉良去冒险。大哥，但我现在已经正面冲突了。准讲定小凤无来，伊还有一个急性的小弟林小环，我是担心伊会来。这个大兴客毋是伫个好食的哦。这代志要赶紧解决，若是无召回兄弟联手，更加困难咯。对，咱大家命在旦夕，随时都有危险哦。无，我无咧写啥物。我看卖咧。阿英，你最好是莫看。你叫我看。学记嘉良做代志，无惊一字。啊，那安尼，你对我看卖咧嘛？好。我要邀请林小凤决斗。着下天啊，注定啊强。你是叫我来付自量，也是会惊伊比我强。就算你能啊，想过的伊，你何必着着急？在出事啊！咱应该将中再假意，等伊若上门，伊也袂阿治。昔日夜谈，中义中这场的体谅，我应。正气动的啦，应该互我来去见。阿英，你已经悔过伊啊，即摆应该爱由我来。嘉良，你免搁再讲啊！我知影，你对林小凤有情，你对我这个挂名的翁婿也有关心。
对。大爷，你总是爱予我一个机会，总讲我就是衰，我来这会口服心服。我唔希望恁两个人任何一个人输。我明白，既然你甲明白，为什么你还搁要？为你，为我，要为伊。小婉，你还叫我来呀？你还叫我来呀？家自找死路，什么人也无都能救你。有，只有你能叫我来呀！只要你阻止阿爷莫去就用的啊！李家良若是死，杜永昌伊一定会出面。在我要死以前，我都能够看到伊受到报应。我要去叫我来呀！我要去叫我来呀！哎呀！小婉啊，阿娘，陆玉到底是安怎？李家良约阮大哥要去生死决斗。你是安怎无阻止你的大哥？通过你咧目睭紧紧看你的大哥将你的妻姑杀死。因为我真着急要为父报仇，所以我是安怎遮尔着急的？因为我小环，你心肝内到底是想啥物？你老老实实甲阿娘讲，也若无你这种无情的做法，阿娘绝对袂原谅你。你讲出什么原因啊？小环，小环啊，你讲啊！害你已经不救恁世人。你想了无代无志，你会死？阿娘唔相信，阿娘唔相信。害你唔敢骗阿娘，我确实是无药通救啊。小华，你讲，你甲阿娘讲，我相信。你讲啊，你讲，小华。